大风把外罩吹掉了，我都没发现。刚才感觉有点冷，才发现没有外罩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花猫。昨天刚从成龙进入文登，这一路全是养殖区。听一个大叔说，这边全是养海参的，把海参幼苗培养大，再放到大海里面去养。今天天气预报说有雷电大风，不过这一块的风挺大的，难怪这边安装了很多风力发电的设备。本来说在这儿熬个稀饭喝的，但是这一块柴不是特别好找，没什么柴。全部收拾完毕，现在准备出发。我现在走的那条路的方向是西边，今天刮的风刚好是西南风，所以有点逆风。今天这个车骑起来老是有那种类似刹车片的声音，大概调了一下，也不知道管不管用。这边有好多松塔，捡点松塔吧，晚上做饭能用得上。钓鱼真是一个神奇的爱好，无惧大雨狂风，只要有时间，它就在这里。我现在在的位置是威海市文登区的小关镇，看这边的别墅区，这是靠近海边的，海边全是公园。我现在在的这个公园叫观海公园，下一个叫香水海洋公园。这边的公园好像都是开发商建设的，紧挨着这边就有一个销售中心，所以我估计这边的公园是开发商建设的吧。我考虑是这个里面掉进沙子去了，要么就上锈了。但是我没有这么大的扳手，拆不开这个。这个需要2个扳手从两面卡住，后面和这边是一样的，卡住才可以拆开。只能给它掉点油了，我有点那个链条油，给它上点油算了。装好了，我拿空车试了一下，不响，是不是可能东西装的太多了？这个车有点受不了。空车反正是不响了，装上东西再试一下吧。现在车没事了，我有事了。刚才从一个2层的台阶上骑下去了，没注意，一下摔了一跤。车把硌了一下肚子，腿摔了一下。有几个10几岁的学生吧，应该是过来扶我，硌得我现在肚子有点难受，不太舒服。还好是打在肚子上了，没打在肋骨上，打在肋骨上估计得骨折。肚子应该没啥事儿，把这个腿膝盖磕了一下。现在我要回早上那个公园那儿去，今天不走了。现在我感觉有点想吐。
这天气好像马上就要下雨了，又回到上午休息这个公园了。天气有点飘雨了，不过这个不是上午那个亭子，这个亭子更大。今天就在这儿搭帐篷了。当我摔倒爬起来的时候，感觉上不来气儿，话都不会说了。现在的话，感觉后背有点疼。大家有出去骑车玩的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今天我这个事儿就是一个警戒，就是因为分心了，自己骑车一定要打起12分的精神来。